还是以前说过那句话，我还没死，他还没退休，一定有机会。这是吴孟达上几乎所有访谈被主持人问到的问题，最常挂在口边的一句话。但最后的这句话，直到达叔生命的最后尽头都没有实现，这也是影迷们以及所有喜欢这对黄金搭档的人永远的遗憾。有的人能当好主角，但有的人天生就是拿到的就是配角剧本，但也能将自己的配角角色演得深入人心。这个人非吴孟达达叔莫属。他们两个人在合作巅峰时期期间的一部影片《少林足球》中，达叔有一句经典台词：足球不是一个人就可以踢的。而他们的合作就像极了这个讲究合作的运动，戏也不是一个人能演成的。这对黄金搭档在数年合作中，多少次默契的配合，一个眼神就能读懂彼此的意思的演出，也是被影迷们多年后还津津乐道。2021年2月27日，著名香港影星吴孟达因肝癌去世，大家对一代喜剧之王达叔的离去倍感惋惜。而他的老搭档周星驰得知消息后发声悼念：他是我那么多年的搭档和老友，现在我还无法接受。达叔和星爷这对喜剧搭档曾是一代人的快乐回忆，也是新一代人心中的经典，但却终究成为了许多人心中的意难平。也许对于他们而言，在漫漫人生中寻得对方这样的默契搭档，也是一种可遇不可求。相遇缘起，相离缘尽。在达叔的一生中，与星爷一共合作了21次，每一部作品皆可称为喜剧经典。他们互相成就，共同开创了新的喜剧风格。他们的作品伴随着一代人的成长，他们的角色带给了观众太多欢乐的时光。1983年，达叔与星爷第一次在同一个作品《射雕英雄传》中出现，周星驰饰演一个跑龙套的小兵，达叔饰演丐帮的彭长老，这是他们两人缘分的开始。1989年，两人相识于盖世豪侠，剧中星爷饰演达叔的徒弟，两人都热爱喜剧，一拍即合。随后两人又合作于香港连续剧《他来自江湖》，这部影视剧本是江湖情仇题材，有了达叔与星爷演绎，硬生生将其变成叛逆传统疯狂搞笑的风格。在这部作品中，达叔与星爷饰演父子二人，这一年达叔37岁，星爷27岁。对戏是达叔发现自己抛出的梗，星爷总能十分默契地接上。两人的经典对手戏则开始于1990年的电影《赌圣》，也是这部电影让他们在香港一炮而红。这部电影讲述了周星驰饰演的左松星到香港投靠吴孟达饰演的三叔，被三叔发现有特异功能以及找到发家致富的道路，于是三叔开始带左松星出入各大赌场，因为没把币赢，被香港赌王和台湾赌王纷纷盯上，并与香港赌王争夺赌圣称号的故事。影片惹得观众欢笑连连，星爷和达叔两人天衣无缝的合作，把正经的事做得不正经，反倒把不正经的事做得一本正经，这种无厘头的表演形式形成鲜明的反差，效果极佳。这部电影有一极具魅力之处，就是无论遇到多危险令人害怕的事情，都能够以快乐的情节反转。印象最深的是达叔的那句台词：我高兴啊，谁能把我怎么样。星爷和三叔在赌场赢了许多，被赌场追打，三叔被打得鼻青脸肿，本来应该交心害怕的时候，却豪迈地说出：我高兴，他们能拿我怎么样。这句台词比起他本身更令人感慨的是他传递给观众的态度，我们在生活里都是小角色，就像星爷和达叔演绎的那样，但即使如此，我们也有着我行我素的权利和一切任我行的勇气。这大概就是大家一直被星爷和达叔吸引的原因吧。电影中吴孟达饰演的三叔这个角色，在电影中一被人叫到名字就会不停地抽搐，他还给自己这段即兴编的表演取了个看起来正规的名字，叫先天性失控症。编完达叔还问星爷有没有听说过这个病，星爷肯定地回答道：我当然知道了。达叔笑着回答：你知道个鬼，这是我刚想出来的。这段往事仿佛还历历在目。据说在赌圣首映当天，吴孟达和周星驰也像往常观众一样买票进电影院，他们专门躲在最后一排仔细观察观众的反应。当他们看到大家看完影片捧腹大笑的样子，大家都被剧情吸引深陷其中，中途也没有人离场，二人也放下心来。最终这部名为赌圣的电影拿下1990年的年度票房冠军，星爷也因为这部电影获得了第十届香港电影金像奖的最佳男主角提名。在采访中，有记者曾询问达叔，成为票房4000万的冠军后，会不会有什么特别的感觉？达叔的回答是：没什么特别的，
我只是有身份参与的一个演员，其实不关我的事的，恰好观众喜欢，票房收得这么好，很开心。有一次人物周刊的人采访吴孟达时，问了这样一个问题，你的哭是熬出来的吗？他回答是，忍不住苦头就尝不到甜头的道理我们都懂的，但其中的辛酸却只有他们自己知晓。吴孟达和周星驰携手闯入香港影坛之前，他们一位是成名后挥霍无度欠下巨债的赌徒，找老友周润发借钱却被无情拒绝，另一位是刚从演艺培训班毕业后的无名小卒，只能在儿童节目中消磨时间混天度日。那时是两人的低谷期，达叔星爷在接受采访时说道，当时为了演好一个角色，用心揣摩剧本，以至于上厕所在想戏，吃饭也在想戏，甚至在等公交车的时候，脑子里的戏都停不下来，以至于自己要等的那班公交车走了，他都丝毫没有察觉，对戏痴迷到了这般如痴如醉的地步了。达叔在他参与表演的电影中很少演主角，一般都以配角的身份出现，但看惯周星驰电影的人都不会把他当配角。达叔有着一种令人难以忘却的演技，便是他总在一个角色搞笑到一定程度之后，忽然在某一幕沉下来，演绎出这个人物细致的点。这方面他和周星驰很像，总是能在极度搞笑和夸张后突然戳中你的心灵。比如在《大话西游》中，达叔饰演的二当家在一开始也是极度夸张的搞笑，但在电影的最后，他与蓝洁瑛的真实情感非常细致地刻画出了一个投入了真爱，一个卑微且真诚的男人形象跃然在荧屏上。又比如在《喜剧之王》中，开头他对星爷用夸张的表情并且咄咄逼人地对他说话，但之后拉星爷做卧底时又演绎出默默无闻的照顾。达叔演绎过很多不同的角色，但却从未让人觉得他演的角色存在相似感，他是真正的读懂了每一个人物的性格，用心的在演绎。在电影《食神》里，他可以在敦厚与狡猾之间，真诚与阴险之间，机灵与愚笨之间切换自如。电影开场时，他对周星驰的笑脸相迎，与后面得知情况后的冷眼旁观形成了极为鲜明的对比。达叔在此将邪恶二字演绎颇深，著名演员吴京曾说过，什么叫高手？我跟吴孟达人家是来的是现场不带剧本，即便是没有几句台词的时候，达叔也会一直翻看剧本，反复揣摩角色。他说过，每一个剧本每一个角色都需要你花很多的时间好好的从基本的层面剖析它，然后再去创造一个人物的性格，这样你才会有成功的一面。曾有人说吴孟达和周星驰是无厘头喜剧的鼻祖，达叔曾说，我至今不懂什么是无厘头，但我相信周星驰，也许是这样的信任与默契才造就了一部又一部的经典。达叔与星爷虽然是老搭档，在剧组的风格却截然不同，在片场星爷是比较沉默的，只会偶尔问问演员演戏的想法，而达叔是想法不断，比较外向的性格，许多我们记忆中的经典桥段都是他俩在镜头前临时聊出来的。你在教我做事啊？是这对性格不同但灵魂契合的搭档想法的碰撞。周星驰大概在他七岁时父母离异，一直以来都是性格比较沉默的，后来当了导演也一直比较较真，总在片场喊 NG， 导致很多演员对他敬而远之。而达叔曾对此替星爷做出的解释是，周星驰是一视同仁的， NG 过20遍的情况我也遇到过，完全是对事不对人。周星驰成名后，很多人批评他脾气不好，达叔却是这样说的，其实他也是个孩子，有点小聪明，但不是特别厉害的那种，想法很简单，演戏就是赚饭，没有太多压力。后来成名后自然批评也多了，周星驰在采访中提到达叔时也赞不绝口，他的人心肠很好的，他的戏演的真是顶呱呱，也许真正的知己就是如此，能看到对方的闪光点，也能理解对方不愿表达的苦衷。2001年的《少林足球》是两人的最后一次合作，从那之后影迷们苦苦等待20年，也再没有听到二人合作的消息。事到如今，达叔已去，再无可能满是遗憾。关于达叔和星爷分道扬镳的内幕，网上一直有所传闻。达叔早前同媒体解释道，星爷在2003年筹备电影《功夫》时，本来是要同他合作的，但当时非典肆虐，电影拍摄延期，等到《功夫》开拍时，自己又有了别的片约，便没有达成合作。以往在剧组，周星驰拍戏与人起矛盾都是达叔在一旁调解，在影片《功夫》中没了达叔，周星驰直接跟洪金宝闹翻，耽误了拍摄效率，
后来还有外人传言说吴孟达与周星驰不再合作，原因也一定是周星驰性格的问题。吴孟达此时却站出来坚定地说，周星驰从未对我说过一句不敬的话。2014年，吴孟达因心脏衰竭暂别影坛，在医院进行休整期间，周星驰《美人鱼》和《西游降魔2》的邀约，他也由于身体原因而无法应邀参与。好像是命运有意捉弄，达叔和星爷从此便如两条平行线，再无作品的交集。在大家认为达叔身体抱恙无法再演戏时，达叔在2018年参演《流浪地球》，拍摄期间，66岁的吴孟达拖着病重的身体吊威亚，每次拍摄结束都要缓上好半天。最严重的一次，从威亚上下来立刻被送往医院。在《王牌对王牌》中，达叔曾说：“拍戏累到想哭，我真的哭了那一次。”这辈子拍戏的第一次，即便是身体抱恙也抵不住对演艺事业的热爱，这便是一个演员的态度与坚持。对于演戏这件事，达叔和星爷有一种默契，叫做不忘初心。吴孟达用一生告诉我们，一个演员的光彩与配角还是主角无关，每一个观众眼中的配角他都在当作主角来演。周星驰也说过，为什么坚持，想一想当初他们用自己的实际行动告诉我们，一个人是可以毫不犹豫地在自己热爱的道路上一直走下去的。回望达叔的演艺生涯，也算是经历坎坷。刚出道时的达叔因嗜赌而欠下了巨额债务，到1980年不仅欠下巨额赌债，更是面临着无戏可接，一度想自杀。但后来他修身养性，戒掉了赌博，重新努力研究演技，终于东山再起并还清了债务，开启了他后来丰富且成功的演艺生涯。细数达叔近50年的作品，电视剧96部，电影149部，可以说演遍了各种市井的小人物，也都在影迷心中留下深深的烙印。达叔的离去牵动着许多人的心，仿佛他的离去不仅仅是一个人的离世，更是带走了许多人曾经的童年。还有香港90年代灿烂的电影银河，在电影《破坏之王》中，达叔和星爷告别时说：“那我先走了啊，以后有机会再合作吧。”“好了，就这么决定了。”可惜这机会一等待便是20年，如今已寂静无声了。《九品芝麻官》里有句台词道：“明年春暖花开日就是我们见面之时。”如今正值春暖花开时，可约定里的人却永远的归于宁静了。正如前面达叔曾在节目中感慨：“还是以前说过那句话，我还没死，他还没退休。”一定有机会。如今天意弄人，您永远的离开了人世，我们再也无法见证你们二人的合作啊。雁过留声，人过留名。随着达叔的离去，星爷和达叔的作品成为了喜剧界的里程碑，永远成为了回忆里的欢声笑语。达叔，您一路走好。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喜欢点个订阅吧，我们下期见。